议员郭清华带领数十位农民朋友来到农会总部来抗议。抗议的原因是现任总干事杨宪仁有案在身，较想要将总干事的职务传给后生杨伟明。认为杨家两代担任农会总干事已经41档，现在阁想要传给第三代，这款的代志，互社会无法度接受。咱台南市的农民咧吼，拢非常的愤慨，因为咧吼，因杨家2世纪占伫农会40档，2世纪的人咧吼，拢贪污农会的钱吼。咱地方咧吼，咱农民绝对袂当接受，尤其上届无合理的，因第三代唔知影人好见效，搁要走出来登记做总干事，这是咱社会袂当接受的。台湾社会民主台湾咧吼，即马已经是一个法治的社会民主的国家。做了好咧吼，继续执政；做了歹咧吼，一定要换落来。较有种是抑个一款体制吼，两代人拢贪污着农会钱，2代做40档，即马要搁第三代要搁继续来执政。这咱会当讲的吼，台湾的农民甲台湾的社会咧，绝对袂当来接受这个代志。咱希望透过这回的造势，来互社会了解吼，咱咱的区农会有改革的新的人选，希望大家咧吼，透过选票来选出新的人选，互农会正常吼，互咱的农民有福利，咱的推广会当顺利。台南地区农会也发出声明指出，这是有心人试图改选，随着农会业绩成长，影响力嘛扩大。第20届会员代表甲小组长选举竞争激烈，呼吁会员坚持正能量、正面的诉求，用行动稳调稳健经营的成果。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。